接下来我们开始调整建筑。建筑呢，在渲染的时候，它是以白景的色调来渲的。那么这个色调的话，渲染出来和我们的这个场景呢，是不是特别的搭配？它太亮了。我们先把它的这个建筑的墙体选出来，记住命名。建筑墙体1，明度肯定是要降低的，色调呢肯定是要偏到黄色系的，往红色系偏都可以，因为是夕阳。整个的明度还可以再降一降。然后在受光的部分，就是夕阳来的方向，给它加点光。这个色调呢要把握好，不要太亮了。我现在把它亮的部分选出来，稍微框选了一下。调建筑跟我们调白景的建筑呢是一样，在受光的部分呢，下面部分稍微的暗一点点，上面的部分呢稍微的亮一点点，包括这一边也是一样，下面暗一点。然后暗部的部分我们反选一下，暗部的部分呢刚好是相反的，上面的部分呢会暗一点，上面部分会暗一点，而下面的部分呢会亮一点，因为会有一个反光，就是那种像建筑底下一般会是草地或者是植物或者是水，就是会有一些硬质的这种东西啊什么的，有一个环境光，还有一个折射光，所以呢反而在墙角下面呢会稍微的亮一些，然后呢在上面的部分呢会暗一些。所以这个光要把它调整好。然后这个瓦片的颜色呢，其实也是偏白天的这种感觉。当时在做这个项目的时候呢，整个色调是有进行调整的，就是瓦片的这个部分是有进行调整。当时是调成了一个砖红色，你们可以尝试一下。如果不调整它的颜色的话呢，自己要把它的这个明度降下来。我们试一下调砖红色看看。调成砖红色，很明显要有感觉一点啊，洋气一些。那么在这边受光的这个位置，我们依然给它调亮，尤其是这种地方细节。这两块我们可以给它单独的处理，可以隐藏选区，Ctrl+加H，我们这样会看得更清楚、更直观它的效果，是不是有这种对比，立体感会更强？这边因为都是受光的这一面啊，背光的这一面看得很少，看不太清楚。所以呢，效果没有这边这么明显。接下来是底下的部分，渐强2，现在这个颜色太亮，凸显不出它的上面的亮的部分，
也就是说对比度不够，所以呢，我们把它的这个明度稍微降一降，饱和度呢稍微的降一降，然后在它相对亮的部分刷一点点光。好，这个不是特别好选啊，那我们在门厅的这种主要的位置刷一下，然后这边靠近泳池主体的部分稍微带一点光。然后就是远处的建筑，远处的建筑我没有选出来。远处建筑呢要注意它的虚实关系，所以呢远处的这个位置我们要把它呢调虚一点。剑桥3，明度高光阴影大关系，上面稍微的暗一点，下面稍微的亮一点点。因为挡也挡的差不多了，我们在它的受光的部分刷一点，让它感受到夕阳。因为远处的话，我是刚刚把它对比有调弱过的，这样的话呢，前后关系能够拉得开一些。接下来就是近景的这一块，近景的这一块属于背光的部分。背光部分的话呢，我们反而是要让它暗一点，加一点点的冷色调在里面。然后呢，在底下的部分这一块的位置来一点点反光，水会反光，大家知道的吧？所以这个位置呢，给它刷一点点的光。上面部分呢，暗一点。好，那么再接下来就是铺砖的这一块，旁边这些铺砖我们都是有调整过，那么中间这个位置的铺砖呢，我们都没有调整。这一块的话，我们就跟外面一样调暗。给它蓝色、青色，别忘了还有个围墙。围墙呢要单独的给它刷点光，刚好在这个位置墙体是受光的，所以它也是相对应的这个位置会受一点光，但是呢仅限于在这个点上，这个边缘，这边还是让它暗下去，否则的话呢太强。其次呢，我们后面还会刷那个灯光，所以这边呢也不用给它太亮了，到时候灯光刷起来我们再看局部效果。整体效果。最后是我们的玻璃，玻璃的话呢，它是夜景，偏夜景的这个状态，所以玻璃呢里面会有光。那我们先把整个的玻璃呢选出来，选出来之后，为了防止调错，我们呢给它复制一个层，这个层呢我们给它偏一点点青色，偏一点点的蓝色，明度
调亮一，是让它有那种天空的反光的那种色调感。因为光我们是在单独去刷的，把它调成这种雾的颜色。好，然后呢，再把它锁定，锁定之后，我们就直接用到这种偏黄色。先刷这一边，玻璃里面有光，有光呢，一般是黄色的光，对不对？而且有光的时候呢，会把下面照得比较的亮，我们可以把下面刷亮一点，上面呢保留一点点光的那个天空的反光。有室内光的这种感觉。如果你刷不好呢，你的这个不透明度可以低一点，我刚才是用30%刷的。这个就不分暗面亮面，所有受光呢都是一样的。你的受光面它也是这样受光，背光面它也是这样受光。都是用的颜色简单刷的啊。门的这个位置可以刷亮一点。远处的话，因为看的不是特别清楚，窗内光看的不是清楚，大概是阳台的这种玻璃会反射太阳光的感觉，所以呢自己看情况，刷不刷倒是无所谓，基本上看不到了。主要就是我们现在近景的这几处建筑。那么刷好之后呢，光只有光还不行，我们还要让它有点内容可看。我们都有去逛过商场，那么像商场的话，白天去和晚上去的区别在哪儿？大家有没有观察过？当你白天去的时候，外面的天都是亮的，那么既然天空都是亮的，我们的玻璃呢，它看起来呢就会感觉没有那么的玻璃里面就没有那么的亮，对不对？因为外面也是亮的。而当我们晚上去的时候，外面环境都是黑的时候，我们会发现建筑里面的光呢会特别的亮，特别的强，因为你没有外界光的影响，就没有那些反射，你看到的都是室内的光，都是室内的光的一些折射等等，所以呢这个时候呢就会显得室内的光特别的强。你们有没有去看到过？白景的光就算亮了灯，可能外面有光，还有一些外面的植物，人呐，那个远处的建筑啊，还有植物啊等等这些反射进玻璃。现在我们的这个图，它是黄昏偏到夜景，所以呢，外面的植物呢也会对它有影响，室内的光呢也会有影响。所以我们要给它增加一点内容，不要让它看起来特别的纯粹、特别的亮的那种。那我们就可以增加一点有内容的东西，有一点像室内的感觉，又看上去呢又有一点灯光的效果。当然呢，你可以把这个呢稍微的弱化一点，不用它那么明显。然后模式可以把它调成颜色简淡，或者是其他的。那我们现在这样加起来，是不是感觉室内会更有那种灯光的感觉？就是好像室内有光，有那种灯光，天花板上的光等等。
再把我们之前选出来的那个玻璃的涂层放到刚才做过的玻璃的上面，然后呢将它变成叠加或者是柔光的效果，填充度呢可以稍微的减少，这样能增加一点玻璃的质感。好，这样一来的话呢，我们的玻璃呢就做好，我们还缺少一点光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在玻璃这一层再复制一个涂层，或者是新建一个涂层，建到它的下方。然后颜色的话呢，你可以直接填成白色的，没有关系。填成白色之后呢，记得给它一个外发光，黄色的，看看效果啊。现在看不出来效果，我们把它放到墙的上方，因为它被墙遮住了。做这样的一个外发光呢，是为了营造出那种玻璃窗里面的光照出来，照到窗户旁边的效果，不用特别的强烈，有那么一点感觉就行了。好，玻璃呢就做好了。